哇，哈哈妹，请问这是什么动物？小松鼠是这样走路的哦。爸爸今年才知道哦。好，继续吗？还是你现在要模仿别的动物了？这是什么动物？哦，小兔子，好厉害哦。那这个呢？哇，螃蟹走路啊。还有什么呢？大象这是什么？大猩猩。真棒！好啦，那你跟香欣说周末愉快，拜拜。